今天拆着花洒，亏了几十块。作为一个合格的安装工，你可以不知道今日花洒安装价格，但是你一定得知道今日黄铜价格。此时熊大的嘴角比 AK 还难压，心想今天这一单拆旧安装加旧花洒送去再生资源回收中心，不得挣个100多米。笑得我赶紧给业主的水口打上胶，打得满满的，水口里面也给业主刷得干干净净的，用上珍藏的82年的生料带给业主打上2圈半，开得正方形，2个角还是露出来了一点点，给业主处理得更完美一点，不然这再生资源回收费拿得有点心虚。银花洒也用布包着，生怕刮花了。到这里业主来了一句，给我整懵逼了。他说师傅刚刚拆下来的东西给我全部收好，我还要装到乡下房子去呢。当时我小脑都萎缩了，一开始比 AK 还难压的嘴角就像泄了气的鲲，自动就弯了下来。我心想这业主是故意的吧，早知道我就不打这么多胶了，真是偷鸡不成蚀把米，狐狸没抓住惹得一身臊，赔了夫人又折兵，收工。